杭州同协路上有一家拱墅保时捷中心，冉女士的车是在这里买的，花了62万多。她说，去年10月，车子大概行驶了5000公里，有一次在路上时，突然听到车子发出异响，就是像那个拖拉机的那种声音，那种。什么位置发出的？发动机就是前面发出的那个声音。然后我开到 4S 店，他们就是用那个电脑给我检测了，他说没什么问题。那么你先开出去。那么我开出去了。当时车辆发出异响，冉女士没有拍视频。等到今年2月16号，她说又听到同样的异响，这次录了一段视频。我又开进来了以后，他们给我看了。就是说我有机油的问题，但是我机油也他们检测了，我所有的机油相关资料发给他们了，没有任何问题。好了，到了开进来半个月以后，他说不知道是什么原因也给我弄了，让我开出去了。杭州拱墅保时捷中心提供了一份3月1号到3月5号的服务销售结算单，其中一项写的是检查机油和机油滤芯，发动机机油已排放并加注。因为首保的话是在外厂，根据技师这边的一个诊断去帮他排除，做一些比如说像机油上面啊，或者说使用上面的一些调试。是把它原来的这个机油就是放掉，然后我加注了我们的机油，我们想测试一段时间，就看它就是会不会是因为机油影响异响。当时结果因为是偶发性的，所以说当时也没有一个很准确的一个结果。当时有没有测出是它的机油有问题？当时没有，首保没有在这里面做，我觉得任何地方都可以做呀，都可以做的。而且我这个又不是说又不是说有违法的，哪个地方都可以做的，是正规的都可以的呀。今年2月11号，冉女士在一家汽修店做了首保，换了机油和滤芯，一共760块钱。她说3月份保时捷售后没说自己的机油有问题，后来4月份车辆又出现一次异响，因为是偶发性的，开到售后中心没有听到异响，自己又开走了。直到6月，车辆再次出现异响，这一回来售后中心已经是第4次了。维修人员给车子换了机油，但问题没有解决。现场保时捷中心售后人员发动了冉女士这辆车。就是说现在就是跟我说的是那个机油的问题，说那个首保没在这里面做，那么保修的话，我可能个人承担的几率比较大。那么我这个车子还在3包之内。陈经理给记者看了车辆保修和保养手册，在保修免责条款中有一条，客户曾将不符合驾驶手册及保修保养手册中规定的技术、规格等要求的零配件安装到所购产品，未按照驾驶手册及保修和保养手册中的要求或相关产品的使用说明使用燃油、润滑油、机油和其他油料、冷却液、清洁液和抛光液。他说，冉女士在外面保养加的是金美孚 0W40 全合成机油，他们建议用美孚1号 0W20 的机油，这2种机油粘度级别不一样。我们现在看的话是不能说外面的100%有问题，但是外面的产品的话可能会跟我们这边会存在一些差异。顾客刚才说你们之前他也提供了一些资料，包括这个机油，他说你们看过，你们也没说有问题。有吗？是这样，我们要上传给厂家，由厂家判断是否有问题。冉女士表示，车辆第一次出现异响，当时自己还没有做首保，不可能是机油的问题，只是当时没修，保时捷中心这边没有记录。陈经理说，目前他们还是希望先把情况查清楚，双方协商后约定，先把发动机拆开，如果出现异响的原因是车子质量问题，可以正常保修；如果是因为冉女士在外面做首保加的机油导致，会再做进一步协商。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